妈的，那些开奥迪的车主啊，你以为他们手上的名表都是花几十万入手的吗？我来鬼速带你揭秘一下，你就明白了。有哪个？我看一下这个手雷吧。这个。手雷不看了，就一个蓝色的，我就看那只可乐圈。谁厂的？谁厂的？这个多少能拿呀？是不是一体机芯啊？对，一体的。然后这个290给你。290啊，这缸盖也还可以嘛，有月光是吧？有什么防水这个？有一整套的，包装一整套防水100米。少点我们就带了。少不了多少嘛，290啊。290是吧？行吧，290帮我包起来。好。